我们看下一句啊，这刚好是交子之方最后一句啊。这个朝滚滚并困这等于是。啊，曹衮他也是一个王侯了是天子的弟弟了他病重了把自己的长子找来了令世子曰等于是最后一次教诲他了因为这个。孩子啊，毕竟要继承自己的王位了，那这当中啊提到的都是蛮重要的叮咛当然，这也都是一种家道的沉传汝幼少，未闻一方啊，早为人君呢。但知乐不知苦，必将以骄奢为师也。提醒他，很容易犯的问题年纪尚小，还不懂得为人处事的道理未闻一方，而且过早呢，成为人主了。成为继承他的这个王位了嘛？但是若是只知道享乐而不知道要吃苦啊，那必将为骄傲奢侈因为这个原因啊，而有犯下过错。修行人呢，福报不能想，一想了就顺境就淘汰人了，所以佛留给我们的，这个是从佛门这个大家庭这里是这个父亲啊要告诫孩子的那其实佛陀也告诫我们很多话，其中很重要的。以戒为师，以苦为师。这个生活啊，老和尚也常说的，够用就好。吃啊，用啊，住啊，都不要太奢华。有个房子可以遮风避雨。三顿饭可以吃就好了。当然我们出家人过午不食有这样的功夫是最好的。好。这个李老一天吃一餐老和尚也有效法。你看李老知道了感觉怎么样啊很好没问题。桌子一拍就这样下去一生不求人。你欲望低就不求人。人知足者天不能平。人无求者天不能见。这些话都很有道理。那大家不能听到这里说那后来老和尚还是又吃三餐了。你要看得懂表法。后来是为什么？韩馆长护法了。哇，那你吃一餐，到时候太瘦了什么的，那这个我可承担不起。人家怎么讲啊？老和尚又表演了，不执着，恒顺。他说抓那个最重要的，
就是能让他讲经就好了。你不能每一些生活的细节都要坚持你的，到时候这个护法又担心这个担心那个，跟你又有一些不同的看法，就叮叮当当就多了。好，还接下来讲到了啊，皆大乘呢、啊，勿以礼呀、啊。啊，虽非啊大乘呢、啊，老者有以达拜。啊，这个接待大乘的时候，务必要讲究啊礼仪。啊，包含你面对啊长辈，哪怕他不是很高的官呢、啊，他只要年长。都应该回拜啊！这个举凡年高岁数高，所以我现在也观察啊，你年轻人哎，面对比你长一辈甚至两辈，你讲话都能这么大声呢、啊，那这个在恭敬心上那是太缺乏。那根基太浅了、哦、那这个也是感谢我父亲长子啊、哦、在他们的心里面觉得这奉养父母是天经地义的、哎、那因为我们从小跟老人相处，你很自然的吃什么一定是先问老人，做什么事都以老人为先，你这个尊重老人就在家庭的氛围就形成。哦，所以这种心性呢，是要从小培养的。过了那个时期了，就得要自己关照到啊，自己肯下大的功夫了，不然这种心态就可能一辈子就跟着自己了。哦，所以我们要很谨慎哦，自己跟长辈答话是什么状态？哦，年高、位高、德高、势高者，皆当加以奉事。哦，当然这个态度也是在家侍奉父母，深爱婉容。感念父母的恩，哇，那个侍奉他们都是很柔和、委婉、柔声下气，习以成性，你变习惯，和气隔天之本。你讲话都是很柔和的，哦、啊，事兄啊，宜敬，续悌宜慈，哦，可这个都是教导他兄弟之间的相处，你兄弟不会相处人，你像交好朋友不大可能，兄弟不和，交友无益了。啊，奉事兄长要恭敬，照顾弟弟、啊、要慈爱。啊，兄弟有不良之行啊，当照惜见之。啊，这个照惜是到他跟前。等一下，促膝长谈。你看这个动作本身就让对方感觉到，一来是归过于师事、哦、啊，再来呢，就是很亲密、哦、很爱护他。现在手机啊，方便啊、哦。你们觉得这个兄弟姐妹在互相劝用手机适不适合、哦、因为你要劝他了，你那个手机是冷冰冰的掷过去了，他都没感觉到你的心，你的表情呵呵、哦、他假如比较容易往坏处想、啊、你本来是好意都给你听错了都有可能。
哦，哦，所以有一些确实它是方便的，但是有一些情况你要变得敏锐，哪些是当面讲比较好。哦，所以这个兄弟有过错了，应该到他身边呢，促膝谈心啊，来劝他。哦，当然这个劝弟子规说，见使根呢，怡无色，柔无声，态度啊，方式啊，时机啊，耐性啊。都要到位哦。好，那谏之不从，劝谏他不听了，流涕欲之，流着泪开导他。哦，这一心为他好，不忍心他犯错，我发自内心的言语。好，好，流涕欲之。欲之不改啊，乃白其母。好，开导他还不改啊，好，那就要禀告他的母亲。若犹不改，当以咒文。好，如果仍然不改啊，那就应当啊上奏天子了。哦，先。家里啊，劝咯，母亲劝不听咯，没办法了。哦，那这个家庭再展开来，那因为他们是亡国了，那就得天子来管咯。好、哦，啊，并持国土了，啊、哦，而且是请天子啊，削夺他封国土地，这个还是公心呢。哦，你自己兄弟他是王侯了，可是他无德啊，他会祸害一方的，所以要削夺他的封国土地啊。与其守宠离祸，不若贫贱全身也。此亦为大罪恶耳。啊，与其让他保持恩宠而招祸，啊，他继续放纵这些啊欲望啊习气啊，他铁定迟早大祸临头，不如身处贫贱呢，保全性命。哦，哎，这里所讲的呢，啊，此亦为大罪恶耳，是指什么？这都是比较大的。罪恶，你得这么处理了。其微过细迁呢，故当掩覆之。因为人都还在修学嘛，他又不是马上契入圣贤境界，有这些微细的过错啊，就应当为他们掩盖。掩盖不是姑息养奸呢，不是这个意思。啊，能包容他们，啊，你自己去带动他们，啊，因为你要拿捏度啊，啊，一些小的过失，你一直提到最后，他就容易心生什么不耐烦，啊，这个都要拿捏度啊，啊，所以为什么《礼记·学记》里讲啊，虽然这一篇是谈教学。师生如此，你延伸开来，父子、兄弟都一样了。那些兄长的人也要懂得拿捏这些教的分寸。你要知其心，然后才能救其师。了解他心里的状况，了解他的接受度，你才好拿捏那个分寸。啊，这嗟乎小子，甚修乃身。
奉圣朝以忠贞，事太妃以孝敬。这个感叹，哎，儿子啊，要谨慎的修养自身，谨言慎行啊。那这个第一个题，你看这个交代里面，忠恕二字重要了，要侍奉朝廷，要忠诚、坚贞啊，有贞洁啊，侍奉太妃啊，要孝顺。恭敬，这个太妃应该是指前朝啊，天子的啊，是上一任天子的太太啊。那这个在他们皇族里面都算是很高的位置了，而且这个皇帝是管天下事啊，后宫啊，归皇后是吧？皇后再分下去啊，可能都有这些啊，在管理整个这些贵族的啊，这些啊太妃啊，这些有辈分的女子啊来管。好，所以这侍奉太妃要孝顺。恭敬啊，归为之内啊，奉令于太妃；捆玉之外，受教于沛王。啊，吾待乃心呢、啊，以慰于灵。啊，这里面这个沛王啊，这个背景呢，沛王是曹灵。曹操之子啊，与曹衮同为杜夫人之子啊，所以这个是他的伯父了啊，他的伯父了啊，所以青龙三年呢，曹衮有疾啊，这个时候是明帝啊，已经从曹操是魏武帝嘛。当然曹操是后来追封的了啊，是曹丕啊篡位了啊，是魏文帝啊，接下来到这个时候是魏明帝了啊。那因为毕竟啊都是，那等于是明帝是皇帝了，可是这个曹衮呢算是什么，算他叔叔了，是吧？哦，所以皇帝就派，毕竟是他的叔叔嘛，所以皇帝派太妃，还有沛王、曹灵，等于是派他的兄长一起来看他的病情嘛。其实一个天子啊，你把家治理好，百姓们都看着呢，满朝官员都看着呢，上行下效。还是很重要的，所以这里具体交代了啊，家里的事啊，应遵从太妃的指令；外面的事啊，对外办事情了，要接受啊伯父沛王的教导，接着不要让心啊懈怠下来啊。这个一懈怠啊，德行就往后退了，还是要担起责任来啊，好好带头啊，以此来啊慰藉我的灵魂啊，哎，好，所以这个我相信啊，古人听到这一句，这样才能告慰我在天之灵，有孝心的孩子呢。那也不敢忘了这些话，哎，孝顺的学生也是一样啊。你看那个李炳南老师啊，听印祖一席话而已，
在台湾38年都落实印主教导的这些教诲。好，好像宇航有问题哈，请说。法师在前面提到说，有关于像以前的教世子啊，他们都是身边会配有那种很好的老师，对他从小的一种正向的引导。那现在就是宇航也看到有过类似的这样的引导，像有宇航之前知道一个小朋友，他就是被这样很好引导以后，但是因为中间可能机缘不足，然后家里没办法把他又接回去了。他其实又很聪慧，又很好认真学习，但他到了学校以后，他就有点接受不了学校那样的环境。他回来问父母，第一句话就是为什么大家上课都不认真学习，就他感到很疑惑，写作业不是应该的吗？就是他没有办法接受这样的现状。那现在宇航的问题就是说，就是如果我们现在来看一个小孩，他从小到大全是正面的话，那他将来如何怎么去分辨这些邪恶呢？或者说他会不会跟社会有脱轨，能不能接受将来这样的生活？那以前君王他在教世子的时候，这方面他又是怎么引导的呢？或者说他们到什么样的年龄以后适合去了解这一些内容？好，你看老和尚在讲经的时候说了，一个人什么时候可以离开老师？是非善恶、邪正利害、真伪能判断。所以孩子他毕竟呢，比方说他读圣贤书，他以后啊可能要去负责一方的教化。以前当官呢，有18岁当县长，县里面有没有黑社会啊？有有但是毕竟呢，他掌握了这些圣贤君子的存心，当然也要借由世上的锻炼，你看这个孩子，他在好的环境，他觉得这样才是对的。可是他到学校去看呢，大家上课都不认真了，这对他来讲，他不能理解。这个时候就你当父母啊，老师的就要适时引导，因为他的缘不同。你假如这个时候，你看教育的配合就很重要。你比方夫妻，这个时候父亲就说了，对吧？你妈妈多苦心啊，让你那么早就有传统的这些学习的机会。当然现在缘什么情况，你尽力了，缘有不足，孩子也从中在学习。因为他人生不可能所有的事都是满他的意啊。在这些机会点上，你看父母的配合就很重要了。肯定你看你爸爸的苦心，你妈妈的苦心，孩子会懂得珍惜他前面。但是现在毕竟到其他的环境去了，这个时候就要更陪伴他去理解，因为万法都是因缘生嘛，他去了解同学跟他的因缘是不同的。而且你还可以进一步看，发生的事里看，你看同学们不尊重老师，不写作业，后面是怎样。那这样他的青春的岁月就这样流失掉，非常可惜。我们看到了，来，我们来带动同学，来给他一种使命，顺势的去引导他。这个随缘妙用，无方得了，没有一定方法，你每天会发生什么事，说实在的，父母也不知道，你就要顺势而为。而且威仪住持有则得。你在面对社会这些情况，你当父母的从来不抱怨，都是把它转成一种正向的思考，你就可以在他遇到的时候去跟他交流了。当然
你能让缘分更好啊。比方说他纵使到体制内，哎，跟他的老师做很好的沟通，而老师毕竟也是他在这个因缘里面很重要的元素啊。你要求佛菩萨说，就感得一个也认同传统化的老师啊，来护持他。哦，就顺着顺势而为。好，我们先到这里啊，阿弥陀佛。